我真名字老认错了，南湛，这种屈辱何来？就是我跟蓝湛第一次见面，我带着天子笑，乱葬岗哨，我企图陷害他，惹出了不少乱子。我生的南湛家规，一五十二条是什么？不得结交奸细。 这是双生双喜，双黑双白。来，莫娥，把你的莫娥给我。 木偶乃重要之物，非凤凰。你说你仰慕我，那么为什么在你仰慕我的时候，我没有见过你，而我一人人喊打，你跳出来摇旗呐喊？你的仰慕，太廉价了。我要这个天子笑，我分给你弹，当做没看见我行不行？玉美通执法者，罪加一等。 蓝湛，我替他喝。我和蓝湛也是因为志同道合，所以才决定一起结伴夜猎。但是我背应向你保证，一个月之内绝对不会欺我蓝行道。叔父，我想去进食。 肉光，你要想好，这是真正的灵界咒，不容回头。这难道就是你我誓死守护的诺言？我想带你回御史的住处，带回去藏起来。我记得我曾经说，我对我的粮食，还请我。 蓝湛，你的功夫可又长，这个功夫没长。好的，痛苦。我给你摘，我给你摘莲蓬，还有菱角，好不好？下不为例。啊，蓝湛，你竟然还留着？你为什么帮我？ 永远不会凋谢。我太久没用剑，有点不太习惯，还是要请韩光君。 好好保护我这个柔弱的男子喽！你不愧是韩光君，你也不愧是我。